看字也有点模糊，我看不清楚。我想爱和酒心中那份绝望，孩子的绝望，好想飞到没有人的地方，在那地方彻底把它埋葬，望着天空呐喊，请你还我自由。Within the sky, tell me that I'll be alright. Oh, bluebirds, bluebirds flying high. Tell me it will be alright. 和平不争执，就放开彼此，是因为骄傲或潜意识。装高尚的仁慈，真心话的真挚，不可一世。我觉得最近我还蛮贪心的，我跟宇宙下了很多单。我还记得上一次的演唱会，当时有人去吗？上一次的，当时是在一个很紧绷的气氛下举行，结果结束以后，我告诉自己不行，我一定要再一次回来小巨蛋。还没讲完。重点还没来，所以呢，去年我就跟宇宙说：“亲爱的宇宙，我写在我的那个记事本，就手机的那个 note 呀 ，Dear Universe， 请让我抢到2023年的5月6号和7号小巨蛋的档期。”然后我写谢谢，谢谢很重要。请问你们今天是几号？几月几号？所以我是不是很厉害？许久不见的我又有新的技能，宇宙下单达人。